乐活之心与您分享乐活小秘方。今天要与您分享的是，咳嗽虽然不是什么大病，但是一直咳嗽却让人痛苦不堪。都知道高活性原蜜含有丰富的营养物质，常吃对身体有诸多好处。那么高活性原蜜对咳嗽有没有作用呢？蜂蜜是一种天然的滋补食品，对咳嗽是有一定的辅助作用的。这里推荐田野牧蜂的枇杷蜜，采自四川龙泉山脉的万亩无公害枇杷园，含有丰富的葡萄糖、活性酶、氨基酸、维生素等营养物质，都是天然高活性原蜜，有很好的润肺止咳、镇咳平喘的作用。对于有过敏性咳嗽的孩子来说，咳嗽周期比较长，早上或者晚上经常咳嗽，甚至于一运动就咳嗽不止，久咳会导致孩子脾胃虚弱、食欲不振，影响发育。喝杯香甜的枇杷蜜水可以很好的缓解咳嗽，当然搭配水白蜜会更好一点。水白蜜不仅有清肺润燥的作用，还可以生津润喉，提高孩子的抵抗力。尤其是北方的冬天多雾霾天气，霾无时无刻不损害人们的身体，比吸烟更伤肺腑，还刺激人们的呼吸系统，导致鼻炎、咽炎反复发作。这时候喝点枇杷蜜，可以很好的润肺止咳、生津去燥，还能缓解和减轻雾霾对人体造成的危害。但是大家在购买的时候，一定要选择天然高活性成熟蜜，不仅含有的营养丰富，滋补和调养身体的效果也最佳。为了避免购买了劣质蜂蜜危害身体健康，最好还是购买那些经过权威机构与认证检测的优质高活性成熟蜜比较好。以上就是本期的所有内容，别忘了与好友分享乐活之心，祝您快乐每一天。